胜般若摄颂，顶礼圣者文殊师利。心怀喜敬最胜信，除盖烦恼而离垢。行众生力寂静者，请听般若永世行。此瞻不周诸河流，聚花果药林德生。西园住无热脑海，龙王龙主威神力。如是佛之诸生闻，说法讲法依理全。或无上乐得彼果，皆依如来威德力。何故如来宣法理，佛陀弟子修学彼。现前所学如实说，佛威力智非自立。最胜般若不可得，菩萨决心皆不得。闻此无痴不恐惧，彼菩萨行善事智。色无受无想行无，十处纤尘亦非有。不住万法无住行，无取获诸佛菩提。如变行派之巨慢，慧观无缘灭运德。菩萨通晓如此法，不证涅槃彼住智。此慧为何属何者？何来思则法皆空？详察无尘无畏惧，彼菩萨即尽菩提。设若不知有色想，受行识运而行持。思此运空而菩萨，持相非信无生理。非色非受非想行，于是不行无住行。彼不圆行智慧间，具无生智胜寂定。菩萨于此自寂静，彼是前佛所受记。彼无我入起定想，因彻知法自性故。若如是行行佛智，彼之无行真行故。行持合法皆不圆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合法非有彼称无，凡于观其唯有无。有无此二是无法，菩萨知此则定离。此之五蕴如幻术，不值幻蕴各相异。离种种想即灭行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具善知识具圣观，闻诸佛母全无惧。谁依恶有仰仗他，比如星冠触水毁。何故此者名菩萨，能断贪求尽诸贪。无贪获证佛菩提，是故此得菩萨名。何故彼名大菩萨，堪为有情众之最。断众生界诸众见，是故得名大菩萨。大师大慧及大力，驱入诸佛圣大乘。披大铠甲降魔幻，是故得名大菩萨。幻师十字皆幻变，多是众手斩千万。所杀如是菩萨之，众生如化无畏惧。色想受行已及时，未服未解本非有。行持菩提无怯心，此事正是圣铠甲。何名菩提之大乘，常知令众趋涅槃。此乘如空无量殿，得喜乐安最胜乘。谁常去所不可得，未趋涅槃实不得。譬如火灭无去处，因是称说彼涅槃。菩萨前际与后际，现在不得三十境。彼是无为无细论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菩萨通晓正知时，思维无生如此行。起大悲无众生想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若起众生痛苦想，思利众生除痛苦。执我众生之菩萨，此非行持胜般若。知诸有情与我同，知一切法如众生。无生与生不分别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是说尽其有法名，普皆离生真实灭。
唯得无死妙本质，故名般若波罗蜜。菩萨无虑如此行，知具妙慧住等性，彻了诸法无自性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不住于色，不住受，不住于想，不住行，不住何时，住法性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乐苦爱厌常无常，我与无我真如空。得果罗汉皆不住，不住独觉即佛地。导师不住无为界，不住有为无住行。如是菩萨无住住，无住即住佛说住。思成善事知声闻，欲成独觉成佛陀。不依此忍不能得，如同不见此彼岸。讲法听闻所说法，正果圆觉是护主。明智所得之涅槃，此皆如幻如来言。四种行者不畏彼，知地佛子不退转。罗汉除垢断怀疑，四善知识所摄持。明智菩萨如是行，不学罗汉圆觉地。唯一切智学佛法，亦无所学即为学。色增减取故非学，非执种种诸法学。学与缘取一切智，定生此际喜得学。色非智慧，色无智，是想受行皆非智。此等中意无有智，此同虚空无一体。所缘自性无有边，有情自性亦无边。虚空界性亦无边，世间解智亦无边。导师说想是此岸，破想而断趋彼岸。理想得此到彼岸，彼等安住佛经义。舍佛恒河沙数劫，注释普传众生音。本境有情岂能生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如来此述某一时，我随说胜波罗蜜。尔时先佛受记我，未来之时得成佛。护主行持此般若，何人恭敬而受持？独忍活水不害彼，魔王魔眷亦无饥。有者于佛灭度矣，建七宝塔供养之。佛塔数等恒河沙，遍满佛土千俱之。设若无边俱之刹，尽其所住众有情。唯以天花相涂香，三十劫祸过彼供。余生导师知实力，佛母经函谁善写。既待供养花涂香，造塔供养福不及。佛此般若大明咒，能灭有情众忧苦。过去十方世间护，学此明咒成药王。行力心怀慈悲行，学此明咒至正觉。当知有为无为乐，一切安乐由此生。众波余地将出生，得以聚合生众色。五度菩提诸功德，此等皆由般若生。轮王常游河道行，七宝四兵经彼道。如来般若从何行，诸功德法随彼行。地势提问请佛答，设若恒河沙佛刹。盈满如来之舍利，然我取受此般若。我非不敬舍利子，般若熏修成应供。如一王人受敬重，佛陀舍利依般若。具得无价摩尼珠，至于何切应礼敬。取出一于切爱众，彼等功德即宝珠。如是依胜般若得，佛灭舍利得供养。由此谁欲持佛德，应取般若此解脱。不失前行即智慧，戒忍精进禅意耳。为善不损故摄持，此是诸法唯一理。
如占州数千句之不同种种多形色，唯说数影之一名，影无种种无差别。佛陀此五波罗蜜亦得般若之名称，未变之果普回向，六度依位归菩提。菩萨若本未见之，宣说色想受行识，无常行持假般若，智者永不坏诸法。非色非受不缘想，不缘行识尽了之。万法无生空性理，此即行持上般若。有化恒河沙数刹，众生皆证罗汉果。殊此般若经含赠，罪上有情福更胜。因说第一修学此，能宣诸法此空性。文彼声闻数解脱，正得独觉佛菩提。无涯世上不伤树，枝叶花果岂能出。无菩提心是无佛，因生地梵生闻果。何时日轮光芒照，尔时众生勤行事。至为慧生菩提心，依至众聚功德法。如热海无龙王，此瞻州河岂能流。无何不生花及果，亦无大海众宝色。无菩提心善事智，一切世间岂能生。无智无德无菩提，如海佛法亦成无。此事能明诸寒时，为照亮故放光芒。日轮一光最至上，能明群光皆不及。所有声闻施持戒，修行所生福德资。菩萨一念随喜心，声闻众福不可比。仙佛具之挪于脱，住千具之无边刹。离忧世间诸护主，唯灭痛苦是宝法。初发殊胜菩提心，至诸导师妙法尽。期间如来诸福德，具波罗蜜佛陀法。佛子生闻学无学，有漏无漏之善法。菩萨即以作随喜，立生回向大菩提。回向设若心起想，觉想回向众生想。想故住见心着三，有缘飞入普回向。如是此法即灭尽，回向之处彼亦尽。知不以法回向法，彻知此理乃回向。直向彼非真回向，无向菩提真回向。如知杂识上等时，佛说圆白法一耳。故当如是学回向，依佛洞悉善行相。如此出生如此相，随喜如此普回向。福德回向大菩提，无独成佛依佛说。如是回向之勇士，上是有缘诸菩萨。无倒天芒千万亿，不晓道起入城市。无慧无目此五度，无倒不能证菩提。何时已会尽摄持，尔时得目获此名。如化郡公无眼目，未点金钱不得资。有为无为黑白法，会破尘许不得时。世间入于般若列，犹如虚空毫不住。舍思我行如来智，解众挪于脱多苦。即众生想之菩萨，此非行持胜般若。菩萨先前行持时，行此般若无疑之。闻即彼起本师想，依此速证即菩提。悉行时是无量佛，然若未信佛般若。闻以慧浅彼弃此，舍无救护堕无间。故欲证佛最胜智，于此佛母当起信。犹如商人至宝州，当财返回非应理。
当知色境果清净，果色清净便知见知净，便知果净色清净，如虚空界不分割。永世所行依般若，真超三界非解脱。虽除烦恼是投生，无老病死是死末。众生身陷名色泥，飘似风轮生死中。知迷众如受入网，智者如禽游虚空。行清净者不行色，不行事想受极行。如是而行断诸贪，行解脱贪诸佛智。明智菩萨如是行，断贪趋向无贪执。如离罗侯日朝住，失火焚烧草木林。诸法自性净普净，菩萨慧观般若时。不缘行者一切法，此即行持胜般若。天王帝释问佛尊，菩萨如何勤行止？运界尘许不勤行，不勤于运菩萨勤。谁闻此法如幻化，无余学复行加行。知彼久远入大乘，是佛具之挪于脱。入多游寻荒道人，见牧牛人交界林。斯乃临近村城照，得安慰无道悔惧。如是寻觅菩提时，得闻诸佛此般若。彼得未及无畏惧，非罗汉果圆觉地。如人为观海水网，见树林山仍遥远。不见彼等遥远相，思尽大海无怀疑。当知已入妙菩提，听闻如来此般若。纵未得佛亲授记，不久自证佛菩提。春季好时树叶落，知不久生夜花果。谁手中得此般若，不久获证佛菩提。犹如孕妇受苦逼，彼未已至分娩时。菩萨听闻如来智，生喜求及证菩提。行胜般若瑜伽者，不见色之增与减，不见非法法法界，不证涅槃彼住智。行此不计佛诸法，五力神足即菩提。远离分别依加持，行此即行胜般若。须菩提问说月佛，何为喜功德者障？佛言成为障碍多，从中稍略普宣说。善写佛此般若时，不同辩才分涌现。为利众生似闪电，急速退失是魔业。讲此之际有生疑，导师于此未言及。我名种族地姓氏，不闻弃此是魔业。不明此理舍根本，愚昧不解寻之业。如得相父寻相记，听闻般若寻经同。如人获具百位时，得妙实寻非薄时。菩萨得此波罗蜜，罗汉果寻菩提同。贪求恭敬徒利养，已有见心俗俗家。舍法而行非法事，弃道入其是魔业。尔时希求起信矣，去听闻此微妙法。知说法师依所示，不喜不悦而离去。是时出现此魔业，彼时扰乱众比丘。不令受持此般若，余多为缘亦屡现。有人已得无价宝，稀有恒时害亦多。如是如来胜般若，法宝难得害亦多。心入忏之浅慧者，未得稀有此珍宝。为造为缘恶魔喜，十方佛陀行摄持。如患病母有多子，悉皆伤心服侍彼。如是十方世界佛，意念佛母微妙智。
过去十方及未来世间护主由此生，世世诸佛能生母，是与有情知之心行，世间罗汉之真如，圆觉佛子之真如，离时非他亦真如，如来彻知智慧度，便知住时或涅盘，无过法性法空住，菩萨随证此真如，故于佛赐如来名，依于般若欢喜缘，实力导师此行径，尽除众苦三恶趣，彼等永无众生想，如是七身无畏惧，震慑群兽发吼声，人中狮子依般若射中外道发吼声，譬如空中之阳光晒干大地显色相，如是法王依般若游海干涸说诸法，诸色极受不可见，想无所见行不见，实心即意无所见，此名见法如来言，有情声称见虚空，虚空起见观此意，佛说见法亦复然，见以他欲不能全，谁如是见见诸法，如王舍住尘普行，佛行声闻所有法，悉皆依于般若行，如王不往成国意，居自公舍诸财物，菩萨法性无所去，涉及佛地诸功德，于佛菩萨有坚信，以乐行持胜般若，近月声闻独觉地，速得无遮佛菩提，由入海者船破毁，何人未持失草木，葬身水中不抵岸，若人卧物至海岸，如是具信得尽心，不随般若非正觉，生老死忧波涛汹，轮回海中横流转，若以殊胜会摄持，通法自性说圣意，方便功德以会摄，速证最妙佛菩提，如人心灌盛装水，知不牢固故速毁，窑烧瓶中盛装水，徒无坏具安返家，如是菩萨信虽足，然是智慧即退堕，若信心以会摄持，月二地获大菩提，如为经造船入海，财宝伤人俱毁坏，彼船精心而细造，无损在宝达岸边，如是菩萨纵熏信，若无智速退菩提，若具殊胜智慧度，不染失正佛菩提，一百念岁劳苦人，虽力独自不能行，若左右人作依附，无跌倒步顺利行，如是菩萨智力微，彼已屈入复退失，以上方便会摄持，不退正得佛菩提，住出学位之菩萨，胜亦乐入大菩提，贤善弟子敬上师，恒依诸位智者师，因智功德缘于彼，随说般若波罗蜜，佛诸法依善知识，具胜功德如来语，不失持戒忍精进，定会回向大菩提，菩提莫执运见去，初学者前是此理，此行善海说法乐，众生归处有君所，依会周导欲利者，日灯说圣法不乱，巨大名披难行铠，非运界处知盔甲，离三趁响无止取，不退不动不乱法，彼具此法无细论，远离疑虑具实意，听闻般若不退却，不依他转不退还，诸佛此法深难见，谁亦无物无获得，行立此者正菩提，思众谁知不欲言，众生喜处求诸境，住执不通于如岸，所得之法无住执，故与世间起争议，
虚空介于东南方、西方、北方无边际，上下十方尽其有，不成别体，无差异。过去未来来之真如，现在罗汉之真如，诸法真如、佛真如、法之真如皆无别。善是菩提离异法，任何菩萨欲得此，具方便行智慧度，无导师慧不可得。鸟身一百五游寻，羽翼折断无本领。彼由刀立天自坠，至此瞻舟必遭损。具之挪于脱节行，诸佛此五波罗蜜，无边大愿是恒一，无方便会堕生门。乐此佛称定生者，众生平等父母想，立心慈意永精进，无嗔正直说柔语。须菩提问世尊言，功德海无烦恼相。大力如何不退转，功德少分请佛宣。离异提想具离语，沙门泛智于不依。依至恒时断三途，十善业道极精进。无染为众随说法，专喜正法常雅言。行住坐卧具正知，是恶目许无心乱。净行结依三远离，非徒立尊恒求法。超越魔境不随他，四禅净律不住禅。非求名誉无嗔恚，在家一恒不贪物。不为为生惨寻财，不行诸业不双运。不计欲界转男女，极尽精进胜般若。离争慈心亦坚固，求变知心恒向法。离野人境诸边地，自地无疑如须弥。违法舍命勤瑜伽，当知此事不退向。色受想行识甚深，自性无相即寂灭。如以见测大海深，以会观察不得运。菩萨于此甚深法，称之圣意无贪执。正运界处无此法，何有较真成福圣。如行爱染之人士，与女约会未遇彼，一日尽其行思念，菩萨能得彼数劫。菩萨千俱之劫师，罗汉独觉守护戒。谁说俱胜般若法，善妙师戒不可比。菩萨修行胜般若，起定宣说无染法。立生回向菩提因，三世间无等彼善。了知此福不时空，虚无不真无实质。如是行持佛智行，行时隐摄无量福。知佛略广详尽说，此一切法为说矣。具知挪于脱多劫，众说法界无增灭。所谓诸佛波罗蜜，诸法为名普宣称。菩萨回向心无执，无失正佛圣菩提。如油酥火相遇时，非出焚油无不焚。非处火焰莫焚油，无莫火焰不焚油。非出心正圣菩提，无其不能正得彼。非莫心得即菩提，无其不能获得彼。如由众生芽花果，彼灭树木非不存。初心亦是菩提因，彼灭菩提非不存。由种生出古道等，彼果非有亦非无。诸佛之此菩提生，离有实性虚幻生。水滴满瓶始末间，涓涓必见盈彼气。初心一生菩提因，见缘百法终成佛。行空无相无愿法，不证涅盘不持相。犹如舟子善往来，不住两岸不住海。如是行持之菩萨，无佛即证菩提想。此无菩提无畏惧，此行即行善事智。
世间荒徒积锦集，见而不惧披铠甲。后继横琴尽了之，尘许不生厌倦意。菩萨行持如来智，知运本本空且无生。未入定碑入有情，期间佛法不退失。如有善巧诸得人，聚力知己勤难事。头抛工巧真究竟，织成幻术欲立生。协同父母及妻子，行至众愿荒野路。笔画勇敢众多事，安稳行程还家园。二十善巧之菩萨，于众生界生大悲。近月四魔及二弟，诸圣等持不正觉。风依虚空水依彼，大地依彼生依地。有情造业因记此，虚空何住思此意。如是菩萨住空性，知有情愿作所依。展现众多种种事，不证涅盘不住空。何时菩萨明而知，行此空寂妙等持。期间全然不修相，住无相即最即行。如非虚空鸟无处，非住于彼不堕地。菩萨行持解脱门，不证涅盘不持相。如学剑法空射剑，于剑随后不间断。前剑不得落地击，彼人想时剑坠地。如是行持胜般若，智方便理神变形。彼等善根未圆满，期间不得妙空性。如比丘具神变力，住空顿时显神奇。行住坐卧似威仪，彼无厌烦无疲倦。聪睿菩萨住空性，智神变境无有住。为众生现无边事，具之节间无疲厌。如人处于大悬崖，双手撑伞空中跃，身体下落不坠入大深渊底，直行进。具有智悲之菩萨，手握方便智慧伞，悟法空性无相愿，不证涅盘法意见。如遇珍宝富宝舟，已得珍宝返家中。当主非独亦安生，令亲友众不悦意。菩萨意志空宝舟，获得禅定根吉利。不喜独自证涅盘，而令众生心忧苦。如求利伤孰知故，中京都市成一村。不住彼处即宝舟，知不住家通路途。明了菩萨则通晓，声闻独觉至解脱。不住于彼即佛智，不住无为解道理。何时慈心结缘种，行空无相愿等持。彼者既不获涅盘，亦不可立有为处，如化人身非不现。彼以名称亦能力，行解脱门之菩萨。彼以名称亦能力，若问行为以及根。菩萨不说空无相，不讲不退转地法，知彼尚未得受记。罗汉地级圆觉智，三界梦中亦不息。见佛亦为众说法，知彼得不退转记。梦见有情三恶趣，刹那发愿断恶趣。第十加持熄烈火，知彼得不退转记。人间鬼魅疾病多，立碑第十加持熄。而无执心不生慢，知彼得不退转记。自在种种地加持，我得受记起慢心。执于菩萨欲受记，当知住慢至浅薄。明因生魔至近前，说此记汝及父母。汝祖期待知兼明，汝成佛号乃是此。头陀戒行如何得，汝积功德亦如是。闻此骄慢之菩萨，当知着魔至浅薄。依于极境村落城，深山净林阿兰若。自赞毁他之菩萨，
当知琢磨志浅薄。常居村落都诚意，成熟有情勤菩提。不求罗汉独绝地，此为佛子之远离。五百由旬之深山，不满蛇处住多年。不知寂静之菩萨，得增上慢杂而居。菩萨勤力众生得，禅力解脱根等持。清思此非行寂静，佛说彼住魔行境。于住村落或静处，离而称心定大觉。立生寂静之菩萨，妄念揣度坏自己。故永一寻妙菩提，善巧必定催我慢。如患为欲衣良衣，无懈怠衣善知识。菩萨入佛大菩提，具波罗蜜衣善施。随彼等说修行地，二因素证佛菩提。故去未来十方佛，道皆般若非愚者，此度是入大菩提，光灯日轮圣导师。犹如般若法相空，知诸法相与彼同，尽晓万法空无相，此行即行善事至。众生妄执欲求时，贪轮回忆恒流转。我所法非真空，凡于虚空打疙瘩。如故虑想引发毒，毒未入内而昏迷。凡于执我许我所，我想非真念生死。如是执着说染污，无我所说清净。此无成为染与净，菩萨正悟智慧度。瞻周尽其有众生，无余发胜菩提心。具知千年作布施，立生回向菩提音。何人精进于般若，甚至一日随同行。布施福运不及彼，故当不懈恒入志。行胜般若瑜伽者，起大悲无众生想。实智者成众应供，恒行起时具实意。菩萨为度常结缘，人天三途之众生。大道彼岸遇世众，昼夜精进行般若。人昔未得之至宝，别时已获心欢喜。得既不慎已遗失，失而求宝恒忧苦。如是趋入大菩提，如宝般若行默契。如获宝取勤禅果，急速而行消忧苦。如离云日光灿灿，驱散所有重重暗。应避一切萤火虫，寒生群星明月光。行胜般若之菩萨，善行空性即无相。摧见浓暗胜众生，罗汉独觉多菩萨。王子施才遇时已，承众尊主乐亲近。此今上令群生悦，得势在位何须说。如是巧行至菩萨，施甘露令人天喜。此今上勤立群生，助法王位何须说。尔时恶魔怀刺痛，忧戚苦恼气炎消。何能退此菩萨意，威逼诸方稍陨时。智者具有勇猛心，昼夜观胜般若意。如鸟飞空身心静，魔众岂能有机成。何时菩萨起斗争，相互不和俱嗔心。识魔醉月心舒畅，思彼二者远佛智。彼二将远如罗刹，二者失毁自是言。嗔恨离忍起正觉，彼时诸魔皆欢喜。未得受记之菩萨，嗔得受记起争论。尽嗔俱过心刹那，须彼数劫重披甲。佛依忍度正菩提，思嗔非妙起正念。发露忏悔意戒后，不喜彼学此佛法。何者学时不许学，不缘学者所学法。
是学非学不分别，必学即学此佛法。菩萨了知如此学，永不失学，不破戒。唯得佛法修学此，善学胜学无缘之。智者学修发光慧，不善一念亦不生。如日行空光辉映，前方虚空暗不存。修学般若波罗蜜，诸波罗蜜皆归此。坏具建设62，如是涉及此等度。譬如命根若灭尽，所有余根皆灭尽。如是行会大智者，诸波罗蜜皆及此。善巧菩萨能修学，声闻独觉诸功德，不住于彼，不希求，思此我所学故学。于不退入大菩提，发心诚意作随喜。山千须弥趁可量，随喜彼善非如是。求善欲利诸众生，一切福运皆随喜。故获如来功德已，唯尽苦于是法师。菩萨无念而彻之，法空无相无细论。不以二会寻菩提，瑜伽者勤胜般若。虚空界与彼为一，非有何意不得彼。善行智慧之菩萨，亦如虚空寂灭行。人中幻人无此想，取悦此人彼亦行。见显种种之神变，彼无身心亦无名。如是行会永不思，证悟菩提度有情。种种生具众多事，如幻视现无念行。如佛化现行佛业，于行骄傲毫不生。如是行会巧菩萨，亦如幻化显诸事。巧木降造男女相，彼亦能做一切事。如是行会巧菩萨，无分别智行诸事。如是行持诸智者，众天合掌亦顶礼，十方世界诸佛陀亦作赞叹众功德。等恒河刹诸有情，假设普皆成恶魔。一毛一花相同数，彼等无法障智者。四因菩萨具智力，四魔难胜不能动。安住空性不舍众，如说而行佛加持。讲此佛母般若时，若有菩萨起信解，诚心精进而修行，知敬者入一切智。法界真如不可住，如空中云无住住。咒师无住行于空，欲住依咒加持花。此行明智之菩萨，不缘能证佛诸法，不缘是为讲求法，是求即喜得者住。罗汉解脱如来外，此住堪为诸生闻。缘觉悉具寂乐定，众住之罪是无上。非勤住空不坠地，于住水中无必死。如是菩萨依定力，到岸住空不涅槃。欲成众生功德罪，正罪稀有佛圣智。发放上圣妙法师，当依力者此圣处。此学处乃导师说，诸学之罪是无上。智者欲学到彼岸，当学佛学此般若。此圣法藏妙法藏，佛种众生安乐藏。过去未来十方佛，此生法界不穷尽。所有树果花林园，皆从地生并呈现。大地无尽亦无增，不失无念无厌倦。佛子声闻独觉天，一切众生安乐法。悉由殊胜般若生，智慧无尽亦无增。所有下中上有情，佛说皆由无明生。众缘聚合即生苦，无明无尽亦无增。智慧理门方便本，皆由殊胜般若生。
众缘聚合即生智，般若无尽亦无增。菩萨知晓此缘起，无生无灭此般若，如日无云放光芒，除无明暗或自然。具大力者依四禅，能住非依亦无住。然依此四禅定之，成得大菩提所依，获胜智慧住禅定，受四无色妙等持。此定力胜妙菩提，菩萨非为漏尽学。此是积德知其迹，注定等持而无相。安住彼中若身亡，随意受生欲界中。如瞻州人西未至，天境天成后前往。见彼拥有一切境，复还此处不贪执。菩萨持有上功德，精勤瑜伽住禅定，后住欲界无贪着，不住凡法如水莲。至尊唯为成熟众，修行刹土圆满度。施菩提得波罗蜜，不求转生无色界。如人获得真宝藏，于其未起爱乐心。彼于他时取彼等，取而还家不贪执。善巧菩萨喜乐施，获四禅定即等持。具禅乐器所得定，悲悯众生入欲界。若菩萨住禅等持，欲求罗汉独觉称。非定调散施佛德，犹如舟子坏船只。此外虽勤享色声，香与味触五欲妙，离晓称喜菩提心，当知永世恒入定。唯与有情心清净，情行精进波罗蜜。如取水蒲受主制，永世随从众生行。责骂亦或常殴打，女仆与主不顶撞。思量彼将杀害我，怀极恐惧受其压。为菩提入大菩提，当如众生之奴仆。依此成佛圆功德，草木失火焚烧彼。舍弃自乐无求心，昼夜精进众生力。当如生母视独子，诚心无厌而行持。菩萨欲常住轮回，勤力众生修刹土。先尘不生厌倦心，彼具精进无懈怠。不巧菩萨具知节，久享苦想修菩提。修行正法成长苦，失精进度懒惰者。初发殊胜菩提心，智获无上菩提间。坐意谨仪昼夜时，当知明智行精进。若有说毁须弥山，随即将得大菩提。生厌倦心思其量，尔时菩萨成懈怠。仅此限度有何难，发刹那粉山王心。智者菩萨行精进，不久获佛胜菩提。成熟众生行利益，若身与意精勤行。存由我想成懈怠，远一切智如天地。实无身心众生想，灭想行持不二法。佛说是求即不失，大菩提者精进度。若闻他说粗恶语，我乐善巧菩萨喜。孰说孰闻以何说，俱胜忍度是智者。菩萨若具忍善法，三千世界满宝供。罗汉圆觉世间解，施愿不及彼福德。住安忍者身洁净，三十二相力无穷。于诸有情宣空法，众喜具忍成智者。有众生取檀香包，恭敬屠夫菩萨身。或有火尽洒其头，于二者起平等心。智者菩萨安忍矣，发心回向大菩提。永世为是安忍胜，罗汉独觉众有情。能忍者当生此心，欲处阎罗事多苦。欲因受害不自主，
我为菩提何不忍？边棍兵刃大杀伏，砍头断耳匕首足。世间诸苦我能忍，菩萨安住忍辱度。戒令求迹者超胜，实力行径戒无失。戒行随行于一切，回向菩提为立生。欲得独觉罗汉果，破戒无知失行为。回向寂灭圣菩提，勤欲妙意助戒度。法解菩提功德生，具功德法戒律义。法师利者知菩提，此谓破戒导师语。菩萨纵享五欲妙，然皈依佛法圣僧。思维成佛念便知，当知智者助戒度。具知结行十善业，然求独觉罗汉果。十戒有过是失戒，彼发心罪重他胜。守戒回向大菩提，无骄慢心不赞自。尽除我想众生想，菩萨助戒波罗蜜。若行佛道菩萨思，此等具戒此破戒。起种种想是破戒，失戒不惧清净戒。谁无我想众生想，理想贪起有恶戒。谁无执戒非戒心，导师说此是戒律。清净有情具戒律，不见可爱不可爱。失头手足无怯心，不失所有恒无执。知法无性我不识，纵舍自体无怯心。尔时况失身外物，无有牵令知是处。我想执物为我所，贪于焉有施舍心。吝啬转生恶鬼处，投生为人亦贫穷。菩萨之众贫乏矣，可求舍施恒薄施。四周庄严如唾沫，施喜德州非如是。明智菩萨如此思，但愿依此而不失。三有众生发放施，立生回向大菩提。施以于世无能助，彼永不求亦熟果。如是之舍施一切，施少成多无有量。三有无余诸众生，假设彼等无量劫。共是坚解佛罗汉，独觉而求生闻果。善巧方便智菩萨，随喜彼等作福事。立生回向大菩提，回向胜过诸群生。如五夫宝纵成堆，一琉璃宝能生彼。众生广大诸布施，随喜菩萨胜过彼。若菩萨于众生施，不执我所不惜事。彼生善根增大力，犹如无云上弦月。菩萨布施离恶鬼，终止贫穷诸烦恼。行使广德无量财，布施成熟苦有情。一戒能断旁生体，篱笆无暇恒得闲。忍得广大微妙相，宛如金色众乐见。精进白法不减失，得无边止佛宝库。禅定舍弃呵欲妙，成就明通即等持。依慧便知法自性，真超无余诸三界。人中之尊转宝轮，唯尽苦于众说法。此法圆满彼菩萨。受持净土摄净情，受持佛种及法种，圣僧之种一切法。了众生及大明医，是会说此菩提道。舍功德宝菩提道，为众生得说此道。愿上师长寿久住，愿正法三界弘昌，愿众生悉离苦海，愿闻者如意吉祥。此福已得一切智，摧
复一切过患敌，生老病死由波涛，愿度苦海足有情。